大家好，你的电动车有电不走，模块控制器坏了。今天我教你不需要技术含量，快速的安装模块控制器，不用查针脚定义。家人们请看，你把原车的这个控制器给它拆下来，把后安装的这个控制器给它安装上。这个正极还是接在正极上，这个负极接在负极上，3根这个象限。你把按这个颜色，这个接黄的，中间接绿的，下边这个接蓝的，按这个3根象限给它接上，然后把这个针孔原车的插头依次的都给它插上。咱把模块控制器的后带的这个蓝牙调试给它插在控制器上。这个控制器这还有6个插头咱给它插上。插完之后用手机扫一扫这个蓝牙的2维码，然后它会提示出一些让你安装的一些顺序，你按它的提示把这些顺序都给它安装上，让你打开钥匙门，然后捏3下刹车，或者是捏3下变速档，或者是捏3下巡航，这样只要他说的你就按他去做，有1分多钟就把这个控制器安装完了。然后安装完之后你写个保存，这样就是把这个新的模块控制器就安装完了，不需要查针脚定义。家人们都说现在模块控制器不好安装，所以现在出了个这个新型的模块控制器，蓝牙的，快速安装真的特别简单了。家人们，我跟你们说的这些听懂了吗？家人们，不懂的请在评论区留言，感觉对你有用，请给个免费的双击和免费的关注。